他被誉为动物界的时间管理大师，就连迁徙的日期都极其精准。他被古人误会了千年，寿命并没有人们口中相传的这样短暂。它象征着人们对美好生活的渴望，人和欢乐的时刻都是不可或缺的角色。我们从诗文中还能学到哪些动物知识？让我们一同收看《科学动物园》吧。神奇动物有心知，欢迎大家收看科学动物园。来为大家介绍一下今天我们的两位嘉宾，科学点评专家张静硕教授，欢迎。张静硕，中国科学院动物研究所博士，国家动物博物馆副馆长、研究馆员。朋友老师好，小卢老师好，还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在这一期科学动物园，我们又要学到什么新知识呢？我们拭目以待。好奇心观察员小鹿姐姐，欢迎。小鹿姐姐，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少儿频道主持人。大家好，让我们带着对大自然的好奇心走进神奇的动物世界。好，我们今天的主题啊非常有意思，要讲一讲在古代诗文当中出现的那些动物。为此啊，咱们也来一个小小的飞花令，要求呢每一句诗里头都必须要带有动物。那我就先来了啊。两岸猿声啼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柴门闻犬吠，风雪夜归人。西塞山前白鹭飞，桃花流水鳜鱼肥。几处早莺争满树，谁家新燕啄春泥。无可奈何花落去，似曾相识燕归来。老夫聊发少年狂，左牵黄右擎苍。其实细想一下，在咱们这个诗文当中啊，提及动物的实在是太多了。我记得早年间呢，像咱们著名的动物科普专家郭庚老师，还专门出过这个鸟语唐诗，哎，花语唐诗，就讲啊，在唐诗当中出现的这些动物啊、植物的名字，如果细细的总结下来的话，够咱们玩上几天几夜飞花令的。今天的飞花令呢，咱们先就此打住，因为还有三种动物迫不及待的要跟大家来见。面的，那他们都是什么呢？让我们进入今天的万万没想到环节。万万没想到，本环节将展示三个动物的一句话标签，由线上云观众根据兴趣度为他们投票。他们的一句话标签分别是：我成年后便失去了嘴；我是大家祈福的吉祥物；我是象征着思乡之情的文化符号。请云上观众进行投票。首先让我们掌声有请于心老师。于心，中国科学院动物研究所博士后。大家好，我是于心。在诗文中有一种鸟类是历代诗人描述背井离乡、四处漂泊之景的代名词，它就是飞则有序、鸣则相和的忠贞之鸟大雁。雁是一种大中型的游禽，是雁形目16种鸟类的通称。雁的脚具蹼，善于游泳和潜水，它们的翼又窄又尖，因此呢，善于远距离快速飞行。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的诗文之鸟，就是大雁中常被文人墨客所寄予游子思乡、离别哀愁之情的鸿雁。鸿雁在诗文中总是与思乡、凄凉、漂泊相伴。我们通过这些诗文所描述的意象，
能够对鸿雁的习性特点产生更为深刻透彻的理解。那为什么鸿雁会被古人所选中，在诗文中成为一种特殊的悲情符号呢？要想回答这个问题，就不得不提到鸿雁很重要的一个生物学特性。在《诗经》中，鸿雁之比阴阳寒暑者，春则比阳暑而北，秋则比阴寒而南。也就是说，鸿雁是北方的候鸟，秋天为躲避北方的严寒而飞向南方，春天为躲避南方的酷暑而又飞回到北方的故乡。因此，鸿雁是具有秋南春北迁徙习性的一种候鸟。《北风》一诗中曾写道：“洞庭秋欲雪，鸿雁将安归。”作此诗文时，诗人杜甫正漂泊在潭州，看到南来北往迁徙的鸿雁，便用其隐喻无处安身的自己，用诗句控诉安史之乱给百姓带来的深重灾难。许多背井离乡的诗人也是因为鸿雁的迁徙习性，便联想到自身漂泊无依、浪迹天涯的境况，所以鸿雁也就成为了人们思念故土、渴望归乡的情感依托。那么结合当时的历史文化，在古代鸿雁还有另外一个身份，就是人们狩猎的目标对象，下至百姓，上至帝王，均以设宴为乐。白居易的一首诗中曾描写道：“东风二月天，春雁正离离，美人携银笛，一发蝶双飞。”也就是说，古代的美女也喜欢设宴，并且一发两中，一箭二鸟。所以作为候鸟，鸿雁在迁徙途中不仅要忍受离开家乡的孤独，还要面临被人类或猛禽等天敌所捕杀的风险。这份命途多舛的性格特征会使古人联想到自身不幸的处境，因此古人常以孤雁自喻，表达个人孤独惶恐的心境，以及对处于乱世中人民生活疾苦的形象寄托。在古代，动物中的书信邮递员有很多，在鸟类中除了有名的信鸽之外，还包括我们今天所介绍的鸿雁。唐代诗人杜甫的《天漠怀李白》中曾提及：“凉风起天漠，君子意如何？鸿雁几时到？江湖秋水多。”这里的鸿雁指的便是书信。诗词的意思是：从天边吹来阵阵的凉风，你现在是怎样的心境呢？不知道我的书信你何时才能收到？只恐江湖险恶，秋水多风浪。而“鸿雁传书”一词，本源自苏武传。据《汉书》记载，苏武出使匈奴，并被扣留在北海牧羊多年。后期汉朝派使者要求匈奴释放苏武，匈奴却谎称苏武已死。与苏武一同出使匈奴的常惠建议汉使对匈奴说：“汉天子打猎时曾射下一只大雁，雁足上系着苏武的帛书，上面写着苏武被困于大泽中。”因此，匈奴不得已只能放还苏武。这个典故使得鸿雁有了信差的美称，甚至我国邮政系统的标志也是融入了鸿雁飞翔的身姿。鸿雁作为定期迁徙的候鸟，它们春季飞回塞北，秋季飞向江南。放在如今，它们的迁徙范围就是夏季在中国东北、蒙古以及俄罗斯远东地区繁殖，冬季在我国中部以及东南沿海区域的湖泊进行越冬。鸿雁可以称得上是动物界中的时间管理大师，年复一年的迁徙不可撼动，就连迁徙的日期都极其精准。在古代记录小寒节气时曾有：“初后雁北乡，一岁之气雁凡四后。”也就是说，自小寒开始的第一日到第五日，大雁开始飞向北方。这种记录节气的方法也侧面说明了鸿雁迁徙日期的精准性。八月雁门开，雁儿带霜来，我们可了解到古人深知鸿雁的迁徙时节和飞行方向，并对其了如指掌。那么鸿雁为何会选择如此刻板的迁徙旅程呢？
像鸿雁这类拥有较长寿命和固定迁徙地点的候鸟，它们每一个生活周期的起止时间都是很稳定的。在它刚完成春季迁徙后，经过短暂的休整，三月末有些个体便已经开始了筑巢的工作。四月初开始产卵，每窝产卵4到8枚，孵化期28到30天。孵出后的雏鸟会由雄雁和雌雁共同带领进行游水训练。3个月后开始学习飞行，在8月末到9月初，幼鸟会达到与父母相似的体型大小。只有这样的快节奏生活，才能让幼鸟赶在90月湖面冰封之前完成迁徙的准备工作，跟随长辈踏上南行的旅程。鸿雁的生活史阶段有条不紊的开展，才能更好地保障该种群的生存和延续。鸿雁于飞，簌簌其羽，是鸿雁浓厚的乡愁；拥拥鸣雁，旭日始旦，是鸿雁切切的相思。两伏上香，两餐宴行，是鸿雁有序的团结。以上便是我所带来的诗文动物鸿雁，谢谢大家，我是于心。我们今天于心老师虽然讲的是鸿雁，但是我个人老觉得吧，其实您隐隐约约的呀，在谈的内容当中涉及好多关于大雁的内容，是吧？鸿雁和大雁有什么区别？雁是指这个雁亚族16种鸟类的通称。嗯，那鸿雁呢，它是专指这个鸿雁这一个物种。嗯嗯，所以就相当于大雁和这个鸿雁相当于一个定级和一个子级的一个关系，包括和一个被包括的关系。嗯嗯。我听说有这么一个说法，就是咱们中国的鹅是鸿雁驯化啊，国外的鹅是灰雁驯化。对，是有这个说法的。是吗？对，是家鹅的祖先，鸿雁是驯化成为了这个家鹅，所以也能看到现在家鹅很多这个体型，第一眼看上去好像都是一个雁的那种体型。嗯。那小鹿姐姐就鸿雁这个主题可以跟于心老师交流一下。因为我是在内蒙古长大的，在我们内蒙古自治区很多的蒙古族的民歌当中呢，都有过鸿雁，像望着北飞的大雁，我心潮激荡，还有大家非常熟悉的鸿雁等等。在我小的时候呢，真的是见过这个大雁南飞，有排成这个一字形，也有排成人字形的。但是呢，长大之后，特别是就是现在城市化进程呢非常这个快速了，就没有再见过大雁的这种迁徙了。是这样的，其实像雁鸭类的这种迁徙呢，它多数会在黄昏或者夜间进行，并且呢，它真正的迁飞高度是很高的，可以达到数百米甚至上千米，所以我们无法其实用肉眼真正的观测到在夜间迁徙的雁群。那平时我们在白天见到的可能是这个白天和夜晚之间进行往返觅食的这种雁群，并不是真正迁飞的。嗯，好，金硕老师可以进行科学点评。中国老百姓说大雁是一个很泛很泛的称谓，它不存在一个我们动物学上的分类学的一个什么什么层级啊，或者是什么类啊，什么门纲目科属啊，都没有，它就是一个俗称。老百姓看到的鸿雁、灰雁、豆雁、白额雁，甚至看加拿大雁，他觉得他那个概念里的雁，他认为都是大雁。所以的话呢，大雁是一个很泛的说法，只是因为过去鸿雁相对来讲它比较普通、比较常见，所以指鸿雁为大雁是比较常见的一种现象。那说起刚才腾越老师问的那个问题啊，我们的古人在驯化野生动物变成了家禽家畜之后，这件事情就导致了野外种群的一个巨大的变化，体现在哪儿呢？家养的这个水牛是过去欧洲原牛和亚洲野水牛驯化的，它们的野生种群也都是灭绝或者是极微。那我们再看鸿雁，鸿雁是驯化成了今天东方的鹅，灰雁驯化成了西方的鹅。
而我们东方的这个鹅鸿雁曾经一度被国际自然保护联盟授协物种红色名录，是评估过濒危级的，就是当年2000年的时候啊，它是跟大熊猫一个级别的。换句话说，它的野外种群跟以前比确实下降得很明显。另外还有一个，我们中国古人的智慧呢，就体现在汉字上，我们管这个驯化完了以后的叫鹅，驯化之前呢叫雁。你看英文当中呢它都叫 goose 或者叫 geese， 所以那鹅和雁呢又是我们的东方啊，我们中国人的一种说法。嗯，好，谢谢金硕老师。进入答题环节，停。以下题目由中国科学院动物研究所助理研究员季延竹提供。题目一，鸿雁每小时的飞行速度最高可达多少千米 ？A. 90千米 ，B. 45千米。小鹿姐姐挑一个。虽然大雁的飞行速度是非常快的，但是应该也快不过我日常的这个车速吧？日常的车速是每小时80千米。那我就选一个 B 吧，大雁这是45千米。嗯，您呢？我选择 A， 90千米每小时。嗯，那么其实鸿雁它的翅形是比较窄和尖的，所以呢它擅长远距离快速飞行。在春季迁徙中呢，鸿雁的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90公里，甚至有些个体呢可以达到110公里每小时。好，正确答案，正确答案是 A， 90千米。好，金硕老师为我们补充一下新知。其实这个鸟类的飞行速度啊，它往往不是由它个人意识决定的。最基本的，首先它有没有那结构，刚才我们于博士讲得很好啊，因为它的翅形啊，包括它的体型啊等等，是吧？你让它再飞快也不大可能，为什么呢？它很重，太沉的话它也可能也飞不快。除了它身体的结构以外，最重要一点，飞行靠什么呢？靠的实际上空气，靠的是气流。很多很多鸟类它经过百万年千万年甚至上亿年的演化，出现了一个情况是什么呢？这些迁徙的鸟啊，它一定是顺着风来迁，它绝对不会顶风作业，所以它宁可选了一个顺风的。顺风的话呢，相对来讲就比较快了。那在这种情况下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它要根据每的春季和秋季，北半球南半球大气环流来选择最合适的迁徙路线。所以的每个地区的，包括你看有的地方山比较多，有的地方平原，所以那个空气流动都不一样，所以它借助的气流减少这个阻力的情况它也不一样。看斑头雁，它要飞越那个青藏高原，飞越喜马拉雅山，和我们这个鸿雁它路过的那个环境就不一样，它那个季风也不一样，所以都会影响它的这个速度。嗯，好，请出第二题。题目二，与鸿雁一样拥有较长寿命和固定迁徙地点的候鸟是哪一个？ A. 欧洲白鹳， B. 夷鸥。小鹿姐姐，说实话这两种鸟呢我都不是特别的熟悉，那我只能是猜一个了，我就猜 B。 嗯，您呢？我的选择是 A， 欧洲白鹳。那么像鸿雁和欧洲白鹳，它们都是具有这种较长寿命和固定迁徙地点的候鸟。那么对于这类候鸟呢，它们往往更偏向于形成一个稳定的配偶关系，因为这样呢，可以帮助它们在第二年免去重新寻找配偶的经历，以便将更多的时间和精力用于后续的筑巢和繁殖。嗯，好，那么正确答案呢？正确答案是A， 欧洲白鹳。好，金硕老师，请补充新知。这个动物的寿命啊，从某种程度上来讲啊，尤其是大型的这个脊椎动物，基本上你就照那个个头来猜啊。小鹿姐姐，下次你个儿大的，你就把那寿命猜大点，个儿小的寿命就小点，这是一般性规律啊，这是一般性规律，当然不绝对啊，那总会有很多反例。那个白鹳来讲的话，欧洲人呢管它叫送子鸟，为什么呢？就是它每年回到同样一个地方，它在那下蛋，你们家可能也在那个时候生了孩子，所以有这种吉祥话。我在非洲的时候还真见到欧洲白鹳，它们的寿命呢可以达到差不多30岁。
但说起来这遗鸥呢，确实过去被认为是被遗忘的鸥嘛，它发现的相对比较晚。那这个野外的研究认为呢，它寿命也就12岁左右，但是因为养的很少，我怀疑如果把它养好了应该岁数可以很长。为什么呢？就因为很多鸥类其实寿命也挺长的，你像红嘴鸥可以记录到它的寿命也可以达到30岁啊。所以的话呢，有些生物啊我们不研究还真的不了解它的这个生活史。嗯，好，请出第3题。题目3，鸿雁群在飞翔过程中队形的变化和什么有关？ A 气流变化， B 飞行高度。嗯，小鹿姐姐选一个吧。我选 A， 跟气流有关。您呢？我同意小鹿姐姐的答案。因为像在长途迁徙中呢，大雁往往以几十只、数百只甚至上千只为一群，进行有序的列队飞行，我们将其称为雁阵。在一个雁阵当中的领头雁，它往往是身强力壮、有迁徙经验的个体。那么在它冲破气流阻力进行飞翔时呢，它身后两侧的大雁会充分借助这只领头雁所掀起的气流进行飞翔，从而呢可以节省体力，减少能量消耗。而这只领头雁由于它没有气流可以借助，所以它最为辛苦。因此呢，我们经常能看到在一个雁阵中是需要不断的更换头雁和变换队形的。哦，就是它们没有固定的首领，你的意思是？哦，对，是这样的，没有固定的领头雁。好，正确答案。正确答案是 A， 气流变化。好，金硕老师请补充新知。那为什么没有领头雁？其实领头雁是一个很辛苦的事情，所以它整个这个家族来讲的话呢，可能会有2-3个或者3-4个身强力壮的雄性，当然也有雌性。刚才我讲，如果像长距离的迁徙啊，它就涉及选择这个迁徙路线的问题，因为借助不同区域的这个气流变化，它也可以是省力啊，还是费力。再厉害的气流，如果说一个地区开始大的那个气流运动，刮大风下大雨了，那这种更影响它那个迁徙。有的时候它就可能在某一个地方它就多待一段时间，尤其是现在随着整个的全球气候变化，大家知道温度产生是因为空气的流动啊产生了这个温差呀，这温差会影响到它的判断，发现很热了它可能就要提前走了或者提前离开了，这方面也是一个全球关注的热点的科研的方向。所以未来的话呢，我们还是要关注气候变化，可能对这些候鸟的迁飞啊，包括其他动物的生存，都是还是会产生一定影响。嗯，好，今天由于欣老师分享的鸿雁成功入住动物新知图鉴。长大后就失去了嘴，这个动物真的是让人觉得太惨了。什么样的生命会孕育出来如此悲惨的一个生活呢？来，我们来看一看这种动物到底是什么。有请罗新宇老师。罗新宇，中国农业大学昆虫学博士。大家好，我是罗新宇，既浮游于天地，渺沧海之一粟。这个名句啊，相信咱们多数人都听过，它出自苏轼的《赤壁赋》，说的是呢，我就像天地之间的浮游一样渺小，如同茫茫大海里的一粒粟米那样微不足道。《淮南子·说林训》当中也有对浮游的其他描述，叫浮游朝生而暮死，而尽其乐。说到这儿啊，相信你已经对浮游有了一种微妙的印象，它们生命短暂，转瞬即逝，弱小而又可怜。但浮游真的像古人描述和隐喻的那样吗？古人对浮游的认识啊，不能说是完全错误的，只能说是不够全面。如果我们仔细去观察浮游的一生，就会发现浮游的世界有着很多丰富多彩的有趣细节，还有所谓的朝生暮死背后的真相。没错，实际上浮游的寿命并没有人们口中相传的这样短暂，他们其实啊能活3年。哎，并非是世人都误会了浮游，而是浮游一生啊要经历卵、雉虫、亚成虫和成虫这4个时期，
而蜉蝣的孩童时期，也就是稚虫这个阶段，它占比是最多的，甚至可以长达三年。那这一阶段的蜉蝣呢，只会生活在水里边，并且会尽量避免自己暴露在空气当中。所以诗人所描述的这个蜉蝣朝生暮死，实际上说的是它经历几十次蜕皮之后出来的这个出水以后的这个蜉蝣，哎，它的成虫的阶段。除此之外呢，古人也观察到蜉蝣的另外一个习性，叫蜉蝣不食不饮，三日而死。蜉蝣出水后不吃不喝，三日便会死去。可蜉蝣为何会不吃不喝呢？因为蜉蝣从水中羽化出来啊，成了有翅的蜉蝣，但刚羽化出来的还不是成虫啊，这个叫做亚成虫阶段。此时的蜉蝣呢，有翅有口气，但是生殖系统还不完善，不会直接开始交配，它需要经历过最后的那一次蜕皮啊，才会让蜉蝣真正变成这个没有口气但生殖系统发育完全的成虫。哎，这一次啊，便是蜉蝣的成人礼，经历完呢，就会从亚成虫蜕变成成虫，那之后呢，它就可以肆意伸展轻薄的羽翼，在空中飞行。这个时期的它们，才是古人所描述的蜉蝣朝生而暮死，也是古人所见的蜉蝣之羽衣长楚楚的美丽蜉蝣。古人仅仅能观测到短命的成年蜉蝣，便也常借蜉蝣书写悲情。《诗经》当中的《曹风》这首诗啊，便是借蜉蝣的渺小和短暂生命来隐喻曹国就仿佛滚滚历史车轮下的一粒尘埃，转瞬即逝，从字句间透露出一种无家可归的悲情。与其他昆虫相比，蜉蝣在文人墨客的笔下的生命显得如此微不足道，也为文人提供了大量文学创作的契机。成人礼结束，蜉蝣便迎来了重要的繁殖期，这么短的寿命啊，成虫的使命可想而知，没有时间可以浪费，必须全心全力地去投入到一场盛大的相亲大会，哎，直到繁殖成功。一般的动物啊，可组不出像蜉蝣家族这样盛大的相亲会，因为大多数蜉蝣有一种特殊的习性，哎，叫做同步羽化，它指的是啊，整条河中的稚虫会集中在一两天时间之内啊，集中的羽化，那整个场面是遮天蔽日，非常震撼。这是蜉蝣出水之后的狂欢，但也是他们的绝唱。根据专家们的推测呢，举办相亲大会，哎，有两种好处。哎，第一个呀，是让雄蜉蝣和雌蜉蝣都能够轻易地找到伴侣，让成虫在有限的时间内有更充足的时间去繁衍后代。如果大家有机会遇到这种集中羽化的盛会啊，会看到雄性蜉蝣它们结成大群，在河道上空翩跹飞舞，用视觉奇观来吸引雌蜉蝣的注意。另一种好处呢，是过饱和效应，一两天之内的捕食者再多，无数只蜉蝣它们是想吃也吃不过来，这呢就能保证大部分的蜉蝣个体都能活下来。综上所述，我们诗文当中描述的蜉蝣啊，其实特指的是这类昆虫有翅的成虫阶段，哎，也就是成年以后的蜉蝣。成年后的它们呢，身体轻柔，还飞得缓慢，还拖着两根或者三根长长的尾巴，挥舞着翅，拖出了一团残影。这种姿态的确像是漂浮在空气当中，四处游荡。哎，蜉蝣这个自古有之的名字就是这么来的。另外呢，大家如果有机会，可以去一些清澈见底的小河岸边去走一走，你就能见到蜉蝣的稚虫了。它们有一对天真的大眼睛，好像怯生生地望向天空，屁股后面拖着三根细长的尾巴，一眼呢就能跟其他的水生昆虫区别开。游泳的时候呢，这尾巴一摆就能向前窜出去。目前世界上已知有3000多种蜉蝣，化石证据表明呢，蜉蝣是现存最古老的有翅昆虫，哎，同时也是有翅类昆虫当中啊最原始的类型，早在3亿多年前就已经出现在了世界上。蜉蝣作为水生昆虫，它在食物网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它是水生植物的分解者和消费者，又是鱼类和其他捕食者的食物。可以说蜉蝣的成虫生活是短暂而辉煌的，但这并不是它们生命的全部，只是一个华丽的终章。纵观蜉蝣的整个生活史啊，
水中的滞虫阶段最长可以达到2到3年，这已经比大多数昆虫的寿命都要长了。漫长隐秘又别具精彩的前半生，短暂炽烈而充满诗意的后半生，这就是浮游的生活。我是罗新宇，浮游的一生就是我给大家带来的动物新知，谢谢大家。以往虽然说浮游这种动物我们经常能够在古人的诗句里看到，但是鉴于条件所限，我们很难啊直观地让自己感知到这种生物。但是现在短视频时代，你看啊，经常就会网上有人把自己拍摄到的一些奇奇怪怪的现象放出来，这其中就看过很多次浮游聚集的场面，是吧？对，这个浮游一年会羽化几次？是这样啊，每一种浮游一年就会集中在一个时间羽化。但我们前面也刚刚说过，说全世界有3000多种浮游，其实这还是已知的。嗯，也就是说，不同的浮游它会在不同的时间羽化，只不过它们各自每一种在一年的时间里边是赶得非常准的，大家都在一起。但是如果说不同的浮游的话，它们从春天到秋天都有。好，小鹿姐姐啊，您有什么问题可以提问了？哎呀，因为浮游呢真的是太渺小了，所以呢它是那么多动物的这个食物，那浮游是靠什么来生存的呢？可以这么认为啊，就是说浮游的滞虫，它们小时候在水里面是一个比较杂食性的一些动物。我们广谱来说啊，有吃什么，比如说藻类的，还有各种水里边的有机物碎屑的，还有甚至有可以去捕食像蚊类的幼虫的，吃孑孓的，对，还有去吃这个尸体的，它们是咀嚼式口器的昆虫。通常来讲，只要我们碰到咀嚼式口器的昆虫，不要把它的食物食谱想象得太死板。然后呢，就是有一些比较特殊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可以见到像那个蝙蝠，非常有意思，它是在那个急流的那个水里面贴在石头上的，整个身体非常扁，这样不会被水冲走，然后它就在那个石头上面不停地倒退，每次一倒退，然后用它的这个口气这样动一下，它刮那个石头表面的藻来吃。好厉害，好厉害。好，张教授开始进行科学点评。刚才罗博士也介绍，其实并非朝生暮死，而且呢浮游种类也很多啊。当然古人的话呢，我觉得他也没完全错，因为古人观察的呢，他的这个种类可能比较局限，或者说是比较一些常见的种类，所以有时候古人的很多的认识呢还是基于他们的一些观察，但这个观察呢也许它不全面，不科学，不严谨，但是的话呢，可能某些种类呢，它还是确实可能有这些相似或相关的习性。好，谢谢。接下来进入答题环节。停。以下题目由中国科学院动物研究所博士后单少杰提供。题目一，雄性浮游寻找配偶依靠的是什么？ A. 依靠自身敏锐的视力和飞行速度。 B. 依靠超高振翅速度博取雌性关注。来，小鹿姐姐挑一个吧。动物界当中呢，这个雄性不都是靠着自己的这个漂亮的外表，或者自己呢这个特殊的能力来吸引这个雌性的吗？我想浮游的话就靠它的这种高振翅速度，所以我选 B。 您的选择呢？我选的是 A。 对，这整个是一这样的一个过程啊，就是说这些雄性他们在这个河的上空飞的时候，他们的确是在制造一个集群的效应，把这个雌性吸引过来，但是接下来谁真正能在这里边讨到老婆，那这就要看他个人的本事了。这个雌性的浮游啊会从下面去接近这一大团雄性的浮游啊，飞进去之后谁先看到他，谁先冲过去把他抓住，谁就成功了。所以他们需要依靠的是什么呢？就是非常敏锐的视力，而且动作要快，眼疾手快。他们是抢老婆呀。对，可以这么认为。正是因为这一点，所以说很多雄性浮游在这方面它都卷起来了，特别厉害。比如说啊，有很多浮游的科里面，他们的这个雄性
除了正常的这个复眼之外，还在上面又长出了两个柱状的这个眼睛。嗯啊，按照起源上来讲，它甚至都不是跟复眼同源的，然后柱状的上面也是一大堆小眼睛。这个东西如果看正常的东西可能看得不是很清楚，但是它对紫外线特别敏感啊。对，也就是说它们能够更敏锐地捕捉到雌虫反射的紫外线。帮助它们更好地去看到它。好，正确答案。正确答案是 A， 依靠自身敏锐的视力和飞行速度。好，请出第二题。题目二，成虫蜉蝣为什么会长出超长的前肢？ A， 便于蜕皮。 B， 有利于抱住雌性。来，小鹿姐姐挑一个吧。那刚才呢，大家都提到了这个，对于蜉蝣来讲呢，它的这个繁衍是排在首位的，最重要的。那底层的生物呢，都是靠它的这个繁衍的数量来取得生存地位的。所以我猜，它这个前肢长是为了更好的抱住雌性，繁衍后代。您呢？我选 B， 有利于抱住雌性。比如多麦蝠，它的成虫也非常有意思，它的雄虫，中足后足都已经退化完了，就剩个前足，所以它不会落在地上，它根本不会落，它永远都在飞行，连交配都是在空中进行的。我天哪啊！而且它的这个非常修长的前足啊，实际上是跟它的整个那个非常特殊的交配姿势是很有关系的。正常的大多数的我们看昆虫交配，比如说它是雄的在上面，雌在下面，对吧？但是蜉蝣是反过来的。它雌性在下边，而且在上面，而且是空中进行的嘛，对不对？它的雄性要用这个长长的前足上前面去搭住这个雌性，这样他们俩才不会脱节。天哪啊！对，高难度动作呀。好，正确答案呢？正确答案是 B， 有利于抱住雌性。因为它后边俩腿没了，它前面的腿呢发挥的功效就会很明显，很特殊。然后的话呢，它有了这样的发达的前肢，所以这种基因的突变的话呢，让他们找到一些更合适的方式方法来去交配，来去保证它能够获得雌性，或者说是获得这种交配，继而能够产生它的后代。它总会找到它最合适的，如果找不到这种方法，那这个物种可能就灭绝了。好，请出第三题。题目三，以下两种昆虫哪一个寿命更长？ A 白蚁， B 蝉。小鹿姐姐选一下。这个我肯定选择 A， 白蚁，它能这个存活几十年，寿命是非常长的。您的选择呢？我的选择是 A。我们目前已知的这个蝉的寿命最长的是17年蝉嘛，对吧？周期蝉里边17年蝉，17年。但是在白蚁当中啊，虽然说它普通的那些个体，像什么那个工蚁啊这些东西，活不了那么长时间，但是它的蚁后可以活到几十年的时间。白蚁的蚁后啊，25年起步。哇，这么厉害！很厉害，对。金霜老师，请为我们补充一下新知。其实呢，严格讲也不能叫两种昆虫啊，它是两个大类，是吧？白蚁的话呢，种类也不少，那蝉的种类也不少啊，肯定得几千上万种了。所以的话呢，我想呢，可能还会有一定的差别。但如果我们把白蚁当中最寿命最长的种类拿出来，正如刚才罗老师讲的，确实白蚁呢要明显的要高。而且的话，有的记载甚至可以长达50年，这个确实让人感到很震惊啊！当然，有没有短命的，肯定有短命的。你要把短命的白蚁和长命的蝉放在一起，那可能还是人蝉要长一些。那这道题正确答案，正确答案是 A， 白蚁。好。今天由罗新宇老师跟我们分享的蜉蝣成功入驻《动物新知图鉴》。他的身影为何无处不在？这个数量也算得上是鱼类中数一数二的存在了。
更多内容尽在科学动物园。在我们中国啊，象征着福气的动物可有不少，蝙蝠啊、仙鹤呀，这都在其中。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认知的，这是哪一种动物呢？有请寇鸿儒老师。寇鸿儒，中国科学院动物研究所博士研究生。大家好，我是寇鸿儒。溪水连天秋雁飞，藕花风细鲤鱼肥。鲤鱼从古至今一直都是生活中非常常见的一类鱼，但在我国，鲤鱼可不单单是一种鱼，它更是中国五千年文化传承的载体。而如今，鲤鱼是我国流传最广的吉祥图案，春联、年画、剪纸窗花、日历，鲤鱼的身影无处不在。这些鲤鱼相关的吉祥物大多是从鱼爷的谐音而来，例如鲤鱼盈利的利谐音，鱼与年年有余的鱼同音，因而鲤鱼是吉兆，又隐含有繁殖、生财、夫妻恩爱之意。还有少数是根据鱼的形状、习性而来。鲤鱼的出现和记录，据史料记载可追溯到商周时期，中国古诗文化中的鲤鱼更是源远流长，独一无二。鲤鱼的故事当中应该就属鱼跃龙门最著名了，寓意事业有成、飞黄腾达，也比喻逆流前进、奋发向上。而鱼跃龙门的故事便起源于我国河南洛阳龙门石窟所在的地区。黄河作为母亲河，我国的文化历史从此地孕育，而河流之中也孕育了最著名的黄河鲤，这便是鱼跃龙门典故的主角。唐朝李白在《赠崔侍郎》中有写道：“黄河二尺里，本在孟津居，点鹅不成龙，归来半凡鱼。”说的就是居住在黄河里的鲤鱼，听说龙门那地方风光好，便从孟津的黄河里出发，来到龙门。而另一部《辟雅·释鱼》也曾提到：“俗说鱼跃龙门，过而为龙，为鲤豁然。”但据后来的科学调研发现，跃龙门的鱼实际上并不是鲤鱼，而是同流域的其他鱼类。但无论是哪一种鱼，在印象当中，它们都应当是更喜欢水质清澈的环境。但黄河水系流速快，水体浑浊，鲤鱼又是怎样在这样特殊的河水当中存活下来的呢？鲤鱼可以算得上是世界上适应性最强的鱼类之一，它们生得一张阔嘴，能吃而且不挑食，上到小鱼螺丝，下至水草藻类，能吃的都可以入腹。而且鲤鱼的鳃部发达，可以经受得住低氧的水体，哪怕是氧气含量低破极限了，它们还可以将嘴伸出水面吞咽空气，辅助呼吸。这样的行为真非一般鱼类所有，也正是因为有这样的习性，它们才能适应各类水体。单单是适应性强，鲤鱼很难分布范围广泛，但它们还拥有超强的繁殖能力，每一次的排卵数量都达上千枚，这个数量也算得上是鱼类中数一数二的存在了。唐代诗人杜甫在《其观打鱼歌》中曾提到绵州鲤鱼：绵州江水之东京，方鱼波波色胜盈，渔人漾舟沉大网，结江一拥数百鳞。大网一升起，活蹦乱跳的鲤鱼浮出水面，这场面是多么壮观啊！正是有了超强的适应性和繁殖能力，鲤鱼也成为了我国最早驯化饲养的鱼类。范蠡的《养鱼经》详细地介绍了池塘养鲤的建池、学种、确定交配数目、制作鱼巢等方法。它是世界上第一部养鱼的专著，为世界所关注。现如今，随着养殖技术的发达，经过人们的定向培育，甚至还培育出了彩色的用于观赏的锦鲤。全国各地鲤鱼文化比比皆是，
中国人也向来讲究宴之有礼。逢年过节呀，任何欢乐的时刻，鲤鱼都是不可或缺的角色。受中华鲤鱼文化的影响，周边国家也同样开始有这样的习俗。多个国家受到鲤鱼文化的影响，其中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鲤鱼是当今世界上分布最广的一类淡水鱼。鲤科鱼类有2000余种，绝大部分栖息于内陆水体中。个别种类可以暂时或偶然进入河口的咸淡水交界处。在欧亚大陆，除北极圈内的寒漠地带外，几乎都有它的踪迹。在非洲，除了撒哈拉大沙漠之外，也都有鲤科鱼类的分布。中华鲤鱼文化几经流变、融合、演进，承载着中华民族传统文化的内涵，折射着华夏子孙对美好生活的向往。鲤鱼有着传统文化当中意想不到的崇高地位，就是我为大家带来的神奇动物新知，谢谢大家。其实你看啊，今天的题目选得非常好，最起码有2种动物啊都跟通信往来有关。鲤鱼作为一种符号化的象征，它在我们的传统文化当中呢是处处可见，比如我们的建筑物上有鱼尾这样的一个装饰物，防止那个水流下来的一个作用。它既有啊我们一种美好祈愿，同时又有一个实际的用途。再加上呢，我们出土的很多的史前的一些陶盆当中也可以看到鲤鱼的形象。是的，还有呢，孔子给自己的儿子起名就叫孔鲤，这都足以说明啊鲤在我们中国文化当中实在是太重要了。那我们回到学术问题上，鲤鱼为什么吃起来土腥味那么大，刺儿又那么多？土腥味这么大，这个可能是因为它生活的水质它要求不是那么严格，并不是说必须生活在清澈的水当中，它其实在黄河水里边也可以生存，可能就是因为环境的问题。然后这个刺儿多的话，就是这个小刺儿呢，它其实是一个肌间刺，然后在全世界就是范围内养殖这些淡水鱼呢，它的肌间刺一般都是很多的，数量都挺大。咱们常见的草鱼呀，然后鲤鱼呀，还有白鱼呀等等，现在的主流观点认为，就是这个肌间刺的主要的作用呢，就是为了支撑它的这个肌肉，辅助它运动，然后这样呢，就是让它跳跃的能力有一个基础，然后所以我们就可以想象一下，就是这个肌间刺多的鱼，它其实是鱼类当中的一种肥宅，它需要有这个小刺儿来支撑着它，它才可以进行跳跃。就是有蒜瓣肉的，或者说是它刺儿很少的那种鱼，它其实是肌肉非常发达的，然后所以这种鱼呢是比较贵也比较好吃。食鱼多刺儿，海棠无香啊，这也是人生几大恨之一了。说到鲤鱼呢，话题可实在是太多了，接下来就把时间交给小鹿姐姐吧。就是鲤鱼文化呢，这个由来已久，而且这个鲤鱼的数量呢也非常多，繁殖能力也非常强，但是为什么在我们四大家鱼当中却没有鲤鱼呢？哎，青草鲢鳙为什么就没有鲤鱼的一个名分在其中呢？青草鲢鳙它们其实四个呢也都是鲤形目鲤科的鱼类，然后鲤鱼呢养殖经历是由来已久的，目前就是关于为什么四大家鱼里边没有鲤鱼的一个说法是众说纷纭的，主流的一个说法呢就是说是因为在唐朝之前大家是主要是养鲤鱼，但是到了唐代之后，因为这个鲤鱼的鲤是跟唐朝国姓鲤是犯讳的，禁止捕杀鲤鱼进食，所以就那个时候呢，大家就发现青草鲢鳙这四种鱼是可以代替鲤鱼的，然后逐步的推广到了全国。或许啊，青草鲢鳙只是代表了家庭养殖鱼，并不是确认一定就是某些种类。要不就是呢，青草鲢鳙可能是我们近现代以来伴随着养鱼业的大发展，是作为投入产出比最高、经济价值最好的四种鱼，因此我们这么给它排列下来了。
事实上我们说的这个四大家鱼啊，跟古代基本没有太大关系。四大家鱼这个概念主要还是新中国成立之后开始大力的提倡我们来进行饲养。因为什么呢？因为养鱼这件事情不是那么容易的。别看今天的四大家鱼加鲤鱼，过去的话你繁殖不了，你解决不了它繁殖的问题，它不在你的那个池塘子里正常繁殖，它不交配，它不排卵，它不受精。后来我们的科学家解决了一个什么问题，就改变那个水流，就像我们说的那个鲤鱼跳龙门，它得有一个那个水比较快速波动啊，快速的这个流动的这种环境下，它才会有繁殖的行为。看来我刚才所说的最后一点还说中了啊，非常有道理。哎，这四大家鱼是这些年才繁殖起来，才真正拓展起来。因为根据史书来看，我们中国人最早养鱼的记录，可能呢就是所谓的陶朱公的《养鱼经》了。嗯，但可惜那个到底是不是他原作，这事儿就不好说了。但是呢，可以说迟至春秋战国年间吧，有规模的、有意识的人工利用池塘，哎，或者是人工来开凿池塘进行养鱼的行为，在我们国家已经是有了。好，接下来让我们进入答题环节。鱼跃龙门的主角究竟是谁呢？古人呢就把这个慢慢的就混淆了。鲤鱼肯定也可以跳。更多内容尽在科学动物园。接下来让我们进入答题环节。停。以下题目由中国科学院动物研究所博士后宁静提供。题目一：鱼跃龙门指的是什么鱼 ？A. 鲟鱼 ，B. 回鱼。来，小鹿姐姐猜一猜，是鲟鱼还是回鱼？鱼跃龙门是吧？平时呢，我们民间讲鲤鱼跃龙门，我们还有一部动画片叫《小鲤鱼历险记》，也是讲的这个传说故事。但是呢，我们的这选项里呢，却是这个鲟鱼和回鱼，没有鲤鱼。那我选一个回鱼吧，因为回鱼也具有这个逆流迁徙的这样的习性，不知道对不对？嗯，您的选择呢？我的选择跟小鹿姐姐是不一样的，我选择 A 鲟鱼。哦，鲟鱼。对。哦。这是我错了。这是因为现在就是有一些可用现在的一些技术，它去确认了跃龙门的那个鱼，它是并非鲤鱼。在孟津龙门跳过去的那是鲟鱼。是的。就是这个鲟鱼，它其实有两个别称，一个叫鲇鱼，也叫尾鱼，就是尾鲇。啊、嗯，然后在古代呢，这个大鲤，它是也被称为鲇的啊，所以呢，就是后来就是古人呢就把这个慢慢的就混淆了，就把这个大鲤就是以为是那个鲇，它就是像静硕老师前边也说了，就是这个有些鱼呢，它是产卵是需要一个环境，就是这个水流必须得湍急，这个鲟鱼呢，它就需要这样的环境去产卵，所以它就是在必须要有流水刺激。好，正确答案呢？正确答案是 A， 鲟鱼。实际上，鲤鱼肯定也可以跳，就是鲤鱼它也是生活在这个环境下呢，它湍流的环境，它也会飞出这个水面。啊，这个古人肯定也看到过这个跳龙门这件事情本身，可能对于当时的那个产生这个成语的情形下。那他的这个典故是出自，可能就像寇老师讲的，确实是今天我们说的鲟鱼啊。但是这个鲤科鱼类，它这个种从水面跳出来的能力是具备的，而且有时候还相当强。好，请出第二题。题目二：鲤鱼寻找食物会利用到身体什么部位 ？A. 鱼鳃。B.口须。小鹿姐姐，那我肯定选择口须，肯定不是用鱼鳃的。我跟小鹿姐姐是一样的，这道题我也选择口须，就是大多数的鱼类它都是可以，我们都是可以看到口须的，它就是在它口的附近，像对于鲤科鱼类的话，它就是可以看到它是在
有两对儿，也就是四根儿。口蛆呢，它主要是一个感觉器官，它是具有灵敏的一个触觉，还有一个就是它具有一定的嗅觉功能，所以在它捕食或者是躲避敌害的时候，经常会用到这段口蛆。好，正确答案。正确答案是 B， 口蛆。好，静硕老师，请点评。凡是大家看到那个须子很发达的，甭管是鱼甚至海洋当中的哺乳动物，你看看这个海象啊，非常典型，须子也很发达。然后特别底栖的那种像鲶鱼啊，鲶形目的那须子更发达。这些须子呢，对于它周围能够产生各种的微弱的电流的变化，包括这个他感受到接触到的是石头啊，什么样的材质啊，还是一些他的食物啊等等，他也能感受到是什么东西。好，请出第三题。题目三，有关鲤鱼的成语中哪一个在隐喻人们应孝顺父母？ A 卧冰求鲤，B 孔鲤过庭。这太简单了啊，是吧小鹿姐姐？对，是的，那肯定是这个 A 卧冰求鲤嘛。这个最早应该是这个故事出自搜神记，就是讲为了大冬天嘛，妈妈想吃这个鱼，为了能够捕到鱼，所以呢用身体使卧在冰上，使这个冰融化。感动了上苍啊，直接赐了他鲤鱼啊。来，您的选择呢？我跟小鹿姐姐一样，也是选 A。然后呢，就是就像小鹿姐姐说的一样，孔鲤过庭的故事就是讲的孔鲤他在经过庭院的时候看到了他的父亲，他父亲就问他说，你读诗经了吗？他说我没有。然后他父亲就跟他说，不读诗经是不会懂说话的呀。然后他就回去读诗经去了。然后过几天他又在庭院里边看到了他的父亲，父亲又开始问他说，那你今天有没有读礼记呢？然后他还是没有。他父亲又说，那你不读礼记的话是不懂做人。于是他又回去读礼记。所以这个故事呢，就是比喻长辈对晚辈的一种训导，一种教育。正确答案是什么？正确答案是 A 卧冰求鲤。说起这个卧冰求鲤，它为什么可以在冰下边能够求到这个鲤呢？最重要的还是因为呢，鲤鱼啊，或者说很多鲤形目的鱼类，它呢生活在北方的，尤其是有些地方结冰以后，它要选择一种状态来越冬。生活在北方水系的鱼类呢，它会处在一种半休眠的状态。但是的话呢，我们破冰之后可以发现，在冰层下面比较深的地方，这个鱼呢处于一种像冬眠的状态，它就不怎么再游动了。但是的话呢，打开冰里边是有鲤鱼的，所以这个故事呢，其实呢也是反映了一种鱼类，北方的鲤鱼它是如何越冬的。好，今天由寇鸿儒老师跟我们分享的鲤鱼成功入住《动物心之图鉴》。今天我们给大家推荐的是三种经常出现在古代诗文当中的动物。第一种就是寄托了我们殷殷问候之情的鸿雁。第二种呢，就是朝生暮死的蜉蝣。但是今天我们知道了，其实蜉蝣的生命不是我们想象当中的只有1到3天那么短。人家还是有一个阶段要为自己今后的成长蛰伏起来的。那么第三种呢，那就是鲤鱼。鲤鱼在我们中国文化当中可是太过于重要了，它不仅仅象征着一种美好的生活，同时它也代表着我们古人对于生命的一种认知。好，再次感谢我们的三位神奇动物推荐人，也谢谢静硕老师，谢谢小鹿姐姐。神奇动物有心知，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